我耳群的三元蛋。啊，有这个物件哦？有足侪物件，恁都唔捌看过，我嘛唔捌看过物件，会噶？你敢听？所以，当好，我今天学到这个，就是在这个弹跳的时候，我用中指、无名指帮忙，是不是压放压放？但是这个又会牵扯到你手腕要不要动，你同时压，同时手腕就动，其实会抵消掉。你也不要踹，所以压住才动手腕。试看看，来，我们分解动作，这是旋，啊，来，空间拿好，先中指无名指压旋，压，手腕快速的向右，然后到拉出来之后，中指无名指就放了，你要停掉的时候就放，那你现在是不是放松了？好，压旋。手腕快速的向左推，然后再放松，这个概念，来看看，它就会形成一个很短节，然后又有力气的弹跳的。啊，这个可能讲，这不可能说你今嘛随意你来但，哦，我安尼就完全听下啦。你还是有些人还是会搞，你们是用这样子在拉，你想呢？你的原理是外原理是所以弦会被我，你敢听哦？弦呢，我有把打的迄个感觉，你敢听哦？然后打的放松，打的放松的感觉。贴弦贴很紧，先贴弦再走。对对，什么东西？日常都来不及啊，就是没有你现在像秀梅姐问的这个问题哦，我跟各位讲，有外头挂供的，不要求多，你就是比如说我这个礼拜学会这个技巧，你每三堂被引到曲子，你就是爱乖乖啊，贴拉放贴推放。贴拉放贴推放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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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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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贴